这是我的新书《社会新闻鬼在看》，在快点购和各大平台都有贩售。就是我高三那年，然后就是搬到了一个就是很普通的社区啦，然后就是那栋社区是一栋有电梯的大楼，然后每一楼层有一个有四户这样子，很单纯的小很单纯的小大楼就对了。然后那时候就是我搬进去的时候就有发现说电梯厅有挂一幅金金的东西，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它，我就是会想要别开视线，就是那幅画给我很强大的压迫感，所以即便你电梯门一打开，就是就会看到墙上的那幅画，我还是不敢去直视它，我就是会马上别开视线。画是画什么？哦，这个我后面来讲一下好了。Oh. 对，然后就是因为我那时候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很害怕那幅画，我也不敢直视它嘛。然后是有一次我跟当我搬到那栋大楼之后，发现我的同班同学也住在那栋，只是他住楼下，我住楼上。然后常常会就是我们俩常常互相串门子嘛。然后结果就是有一天他来我家玩之后，他妈妈就打电话到我家，就是讲说，哎，我们两个下去吃饭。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好，我就跟他下去。但等电梯的时候，我就忽然觉得背后有人在看我，我就很不舒服，我就回头看了一眼。然后我同学问我说：“你在看什么？”然后他也转头的时候，他才发现那幅画。他说：“哎，这边怎么有挂一幅画？”我就想说，这幅画挂很久了，我一般来的时候就看到你，你都没有注意到，来我们家那么多次了。他说：“从来都没有。”哎，他就是没有看到那幅画。可是那幅画是电梯门一打开就会看到的。对，他是完全正对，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他没有发现那幅画，然后他就走过去看，然后我就跟他说：“你不要靠近那幅画，我觉得那幅画很怪怪的。”对，然后结果他靠近之后，他就说：“哎，这幅画好特别哦，那个材质是有金属的那种质感。”然后我就走过去看，我就发现，哎，竟然是铜雕画，因为铜雕画就是我那个年代真的是比较古早，那时候还没有什么所谓的3D 镭射雕刻，完全没有，铜雕画就是只能用手去敲打断出来的，这么麻烦。对，所以它通常铜雕画是价值非常贵的东西，然后它会比较常出现在博物馆或是美术馆。那也因为它的捶打锻造很困难，所以通常它的怎么说呢，笔触吗会比较粗糙。对，但是那幅画真的是精细到像镭射做的，就是发丝啊那些云层的那些渐层，就是都做栩栩如生，然后有很漂亮的那种明暗，然后凹凸那样子。很神奇，然后那时候看就觉得哇，这幅画一定是超贵，怎么会挂在电梯厅？然后结果就是我们在研究的时候，我同学就讲说，哎，这幅画怎么画的内容怪怪的、啊？你知道这幅画在画什么吗？然后我就看了一下，我就觉得哇，超毛，我瞬间起鸡皮疙瘩，因为通常铜雕画因为造价很昂贵，所以它通常都是歌功颂德的，比如说记录伟人啊，或是某个世界某一场战役，或是宗教类型的那种。但是那幅画画的是。就是天空是有乌云遮住月亮，然后满山遍野就是一群罗刹，很像罗刹的东西嘛，就是它对有点像日本的那种传统的恶鬼，就是披头散发，然后长双脚，然后有獠牙，穿着披着兽皮，然后赤脚的那种恶鬼，就满山遍野都是那种恶鬼，然后追着很多女生跑，然后那群女生都是穿着和服，然后那群女生就是感觉是有些被他们扯掉衣服啊，然后好像正在。就是被他们伤害那种感觉，然后我就觉得这幅画很可怕，怎么会有人画这种主题，然后还挂在这边，我就百思不得其解，我就觉得超毛。然后但是因为后来电梯来了嘛，然后我跟我同学就下去，然后后来我就是会常常觉得那幅画就是，我就更不喜欢那幅画。然后后来就是我就觉得那有一天就是我同学又来我家玩，然后他就来按门铃的时候，我就看他脸色不太对，他就跟我说，我觉得那幅画好像不太跟以前不太一样。你要不来看一下？然后我其实就很不想，但是我同学就是凹我去看，然后我就想说好吧，那我就去看一眼。哇，我一看之下，我真的觉得就是我没有办法再忽略那这幅画的诡异之处。就是那幅画里面有一个女生，本来应该说所有的女生不是正在被伤害，就是正在奔跑。但是那幅画原本正在奔跑的其中一个女生，她跌倒了。然后我当下就觉得根本就不可能，它不可能是像什么油画那种，你颜料剥落了，底下那一层的画显出来，因为它是铜制的。所以你之前记得它不是跌倒。对，然后我同学也记得，所以他才跟我说，他觉得那幅画好像跟原本不太一样。对，然后我看到我就觉得太夸张了，因为铜雕那种东西怎么可能就是会变？对，然后我就真的觉得超毛。然后我后来就是想说，好想把那幅画给丢掉。然后我就因为我那个同学他爸妈是社区的管委，然后他爸妈也有到处帮我问说，哎，这幅画是谁家的？然后我同学也很有义气，他就是陪我整栋楼，就是一直跑，然后就是问说，哎，这幅画是不是你们家的？然后大家都不知道，而且最奇怪的是，我们这一户哦，就是我们这一栋楼层的其他住户，
大家都没有发现那边有挂那幅画，哎，这么存在感这么低，就很奇怪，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没有注意到，然后大家看到那幅画也很震惊，然后还想说，哈，有那幅画哦，没关系，如果你们觉得不舒服，那就丢掉啊，因为就没有人的嘛。然后但是因为按照社区的一些制度是没有办法说丢就丢，然后我们还特别就是向管委会就是 提那个提案说可不可以以后增加一条，就是以后就是公共区域的无主物我们就是宣告一个月，如果他们不清掉我们就是代为清除这样子。然后那一个月内我们还是有到处去找其他楼层的住户问，但是都大家都说不是他们的，所以根本就是不知道那个画是哪来的。那一个月到了我们就是把它丢掉了，就很奇怪，丢掉的时候麻烦才来，就是当天晚上就是11、12点吧，我印象很深刻，就是那天就是我和我妈妈两个人在家，然后晚上就有人来按门铃。那通常就是我们家其实不太会有访客，唯一的访客大概就是我楼下那个同学啦，所以那时候我跟我妈都觉得很奇怪。那我们家的门是里面是木门，外面是铁门那种，然后我妈妈她就是因为就是会有那种防患意识嘛，所以她打开木门之后就是稍微把木门掩起来，就是不让门外的人看到，马上看到我们家内的格局，就不想让别人知道说家里其实只有我跟我妈两个人在。 对，然后但是我有看到门外是一个老人家啦，但是我从来没有看过他，是一个很陌生的人。然后就那个老人家就上门就来责备我妈妈，就说哎，你们怎么可以把那幅画丢掉？那幅画是价值连城的古画，哎，你们到底知不知道那幅画有多值钱？然后我和我妈妈，我妈妈就吓了一跳。对，但是在她来按门铃之前，我有跟我妈讲说讲这件事情，然后我妈那时候也很讶异，我妈说啊，电梯厅有挂那幅画，她怎么没发现？然后我也很震惊，我妈没有发现，因为我妈妈在我印象以来，她是那种福尔摩斯等级的人，她就是观察细节，观察力到一个很夸张，我觉得她不去国安局都浪费的那种。那爸不能偷吃。应该没有吧。然后反正总之就是我妈妈那时候就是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我妈妈那时候就直接呛回去啊，她就说你价值连城你还放电梯厅都不怕被偷哦，你是住哪一楼的？然后那个人就说啊，我不是住你们这的，你先让我进去，你讲话不要那么大声。但我知道我妈妈是故意讲很大声，她是想说让邻居都知道我们家有事情。那我那时候我在家也是室内电话我都已经按好110，我就是插一个播出钮而已，以防万一嘛。然后那个人就一直讲说哦，你先不要，你讲话不要这么大声，你让我进去讲。然后我妈就说怎么可能让你进来讲，现在都多晚了，怎么可能让你进来。然后就他就说你开门哦，你现在就给我开门，他就用那种很威吓的语气。然后这时候哦，我家有养一只猫，那我家那只猫平常都很乖，懒懒散散的，可是他那天不知道什么忽然全身炸毛，然后整个就暴冲到门口，然后对那个老人就是大吼大叫一声，然后那老人就被他吓到。对，然后我妈就赶快把门关起来这样。然后后来也就没有再遇到那个老人，可是我后来想想都觉得很奇怪，那个老人不是住我们这边的，他怎么知道是我们家丢的？又怎么知道是我丢的？就是我会觉得很害怕，就不知道那幅画到底是怎么回事。会不会就是其中一个罗刹跑出来？如果依照一幕，那个他长得好像人哦，他可能幻化成人。对对啊，那后来后续呢？就是第二天起来会怎么？就没有了。对，但我同学很有义气，他就是知道我害怕嘛，所以他就是上学的时候还会特别来楼上，就是一起去，对 对陪我。然后放学的时候他还是先送我上楼，然后他才自己回家。以这个时间序，他是这件事情之后，节目的最后跟你推荐一个中天的保养品牌 Case 皇家呵护芦荟舒缓保湿凝胶。如果你跟我一样，去外面晒太阳采访，还是回到办公室里面吹冷气打稿，晒伤了、舒缓了、保湿了都很重要，那么就非常适合这一款。Case 皇家呵护芦荟舒缓保湿凝胶，至值中天，请上快点购购买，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010，享有额外优惠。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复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